你好，欢迎收看九月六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卢宇慧。日前，瑞香农会在农粮署和县政府支持下，从日本添购了全台湾仅此一台的红外线文旦糖度检测机，能够立即判断每一颗文旦的甜度。为了让消费者对花莲的文旦更有信心，特别选择了酸甜回甘黄金比例的文旦柚，星期假日呢就在台北的农民市集亮相开卖了。乐西乡农会在农粮署与县府支持协助下，从日本添购全台仅此一台的红外线文旦糖度检测机，能精准判断每颗文旦的甜度。带有 0.4% 到 0.6% 的微酸回甘，是花莲文旦柚黄金比例的秘密。而周末在台北希望广场农民市集亮相开卖。是全国密集文旦区密集最密集的地区，瑞穗的文旦来讲，差不多有800公顷，产量的话，是我们台湾2300万人啊，差不多一个人要吃2粒啊。今年我们原装进口，从日本进口到花莲来，就是希望我们的文旦柚能够打出花莲文旦柚自己的品牌，而且颗颗都是精选，颗颗都受到我们的完整的分级分类，让我们的所有的消费者能够吃得安心，吃得放心，而且颗颗吃得有高水准高精品。现场也邀请花莲在地业者带来研发全新系列的文旦柚加工品，透过系列加工，有效让文旦柚再利用。今年白露9月7日，距离中秋10月1日相隔约3周，希望借检测仪器设备的提升，强化分级效能与速度，吸引更多消费者的目光和支持。记者蒋邦彦台北市报道。